那个西瓜，这个是比较凉的那个蔬菜，水果。它木瓜也是凉的。对，瓜类都凉。吃多了它就会一直渴。冰那油腻、辛辣，那个都讲过了。燥热的那个都是。不然饮食还有谁要问的？记记。芒果啊。芒果没有感冒。可以啊，芒果是土芒果比较会，有的人会过敏，其他对那个咳嗽没有什么影响。它是比较甜，但是是很也还好，应该还好。甜，就是说它算营养还蛮好的。就会胀气。我每天都吃芒果。每天吃芒果？每天2个。几乎啊，还好啊，我没有吃很多。什么？对，有的人对那个芒果会荨麻疹啊，会鼻过敏什么的。过敏会啊。对，有的人就会。有吃芒果就会啊，是马上起红疹。对，那个是，尤其是土芒果，它有一些成分会造成皮肤过敏，其他没有吧？还有柠檬一般来说酸的水果比较刺激，会刺激呼吸道。一样，比较酸的会刺激。还有店人说，那我那个花生用水煮的可以吗？不行。为什么？因为它本身就是它的性质是比较热的。你用水煮它热还是热？那你用炸的那更热，就是这样子。花生有时候咳嗽的人吃一颗，它就烧瞎，真的蛮严重的。其实我前一阵子也被病人传染，然后，我本来有在吃预防中风的嘛，然后吃那个胃药，结果那个胃药是补药，叫了你没声。现在我不常感冒一感冒就轻了，现在可能吃2个半月了，现在是比较好的，但是最近有吃到那个芝麻凉面的那个有芝麻酱，有一点怪怪的，开始有点凉了。是算上火吗？它就是对胃，它就是刚刚说的会冲洗更厉害，它就等于是说让你那个要清掉的那个痰就不容易清掉，会这样。那这样研究说水梨可以吃吗？水梨以前不是有要那个煮一煮，还有治咳嗽对啊，就不要吃太多了。不要吃太多。对，其实那一些偏方，我感觉都看个人啊，有的人可以，有的人是不行。那怎么来说呢？我治疗这个咳嗽方呢，大概已经几十万人次了吧。那通常没有什么特别说那一些偏方适合写，就是说我这个方子大概差不多都可以用，几乎是95%以上都有效。那你的那个偏方就不一定，对，因人而异的。就是现在是用那个什么科学中药吗？对，比较方便，效果也是不错，因为治疗过那么多，还可以。有什么要听的吗？就是中医里面有那种就是中医领域里面就是有时候教人家怎么用按的时节然后来教我们怎么吃
还在剥蟹。这个现在是现在是夏天，夏天应该吃什么？对，应该吃什么？就是要懂得吃，懂得养生这样子。是，对。这个需要的。最近就是中暑的蛮多的嘛。那你们可以多吃那个红西瓜，尤其是冰的，但是通常是饭后吃，然后中午的时候很热的时候吃，这样对每个人都 OK 的。那吃到哪个部分？吃到那个白白的部分，那个白白的部分就是天然的白虎汤，就是中暑在吃的。白白的也要吃啦，没味道这个。对，那个就是可以利尿啦，然后清暑，然后还有一个是仙草也是可以清暑气的。还有一个是爱玉不够，那力量不够。青草茶，外面有卖那个青草茶，那个也是清热利尿的，那个都可以。然后那个这是夏天嘛哈，有人在吃什么莲子，那个其实效果不好。绿豆绿豆是解毒的夏天也可以冲，它是可以解一些那个肠道的毒素啊。那个春秋凉爽的季节，应该秋天会比较干燥，可能要开始吃一些比较滋润的，像那个白木耳。其实我也没有在吃啊。夏天倒是真的那个要吃西瓜了什么的。就是木耳的话，那你说吃黑木耳比较好。因为我没有在吃，所以不知道。还好啦。然后那个冬天的话，当然就是要吃一些比较温暖的嘛，就是像那个芝麻油炒东西这样，或者淋在面线上吃，或者炒姜，这个就很温暖。然后那个就是麻油，然后炒姜，然后再放水，然后就先煎蛋或瘦肉，然后再放水这样子。麻油鸡啊，麻油面线什么的这样那个是冬天嘛。不能燥啊。冬天，冬天所以看人啊，有的人就口干舌燥的，那就不适合吃了。还有一个白萝卜是比较凉的。请问一下，冬吃萝卜，夏吃姜，那在台湾是不行的。真的业主不都这么说吗？那好像不太对。不太对啊，因为在台湾没有真的冬天，说实在的，那夏天还真的是，所以再吃姜就完蛋，太热了。就夏天就要吃刚刚那个，你如果吃姜的话，可能就中暑了。冬天的话就是说寒流来吃一下热的，也不是一直吃这样子。像那个当归鸭啦，那蛮热的。姜母鸭更热了，那纯粹是热。那请教哈，先生，我请教一下，就是常常觉得喉咙卡对，那有可能是声带的问题，也可能是慢性咽喉炎。对，在中医这边有没有什么全上方法？你说卡卡就觉得好像有东西，对，好像有东西。那会有弹出来吗？不多那也都不咳吗？不咳。那应该是会胸闷吗？不会。那这个应该是慢性咽喉炎，是这样子。那你声带的问题，就是你讲话会影响的话，那就是声带的问题。对，就讲话觉得有时候会卡住。对，像刚刚烧起来比就常需要清喉咙。那应该是慢性咽喉炎，声带应该是还好，最多嘛就是有一点点
走这样而已。你常常要讲话吗？过去现在还好，但是还是觉得不舒服啊。对对对，那是慢性咽喉炎。慢性咽喉炎有什么？对，一样是呼吸道的一些，就是说你那边可能以前有发炎，没有完全治好。那是怎样？是要看中医，然后西医都没办法治吗？西医看过吗？我比较少看西医。哦，那中医是可以治疗的。那你去看一下耳鼻喉科，看看有没有那个声带结节。哦，如果没有的话，那中医就可以治。其实声带结节我有治过啊，那个叫什么？我有一个处方叫做那个什么羹汤，太久了，太久了。看看吧，你就先检查一下。OK， 你妈？好，哎，感觉一下，我现在因为这期了，那现在好像一直都讲三伏贴嘛，三伏贴好像很热门。哦，对对对，那三伏贴到底有没有它的功效？三伏贴其实有病人是觉得有用，那因为我以前没有做过这个东西，那我来台北他们也在做，那我也帮人家做过几次，有的病人说，哎，他不错，他要回来做，没人做这样子，但是我的观念是觉得他就只有3次嘛，那3次的话，你看哦，你一个人这个环境变化那么大，然后一个人就整年度敷那3次就能够完全控制，我觉得有一点言过其实，但是可以用，也不贵吧。然后那个有的人有用就是有用啊，没什么差，也有病人说没什么差啊，因为有的病人他比如说他常常就是感冒，那你感冒的时候用三伏贴会有一点帮忙，但是等于是说这个人体质就是要经常处理，他不是说三伏贴贴一贴他就完全好了，没有这么简单，就是可以用，但是不见得每个人都有用。所以现在是说行销大于疗效是吗？行销，好，行销啊，行销，这个我就没有很多经验了，但是呢，我的经验就是用中药效果还不错。我是说气喘啊、鼻过敏、咳嗽这个，我的经验是，因为我都是开中药，经验上是我可以比较有把握。那三伏贴我经验不多，比较没把握。那像刚刚那个病毒感染，我有治过500个，都有病例，这个我就比较有把握说。以前我病人发烧我是不太敢看，但从这一次以后，我发现那个类清冠是我自己的经验。那后来发现是因为我的药量不够，不然的话一样是可以发烧一样是可以控制的，不是控制是治好。像那个新冠病毒那个就是我们那个清冠，它就是有抗病毒的中药，然后呢，它就是一个疗程就是9到10天，那一定要把病毒杀光，就疗程一定要这样子。我的经验是这样，你不能吃一半，然后不烧了那就不吃了，那它会复发，没杀干净，就是这样。那个这个我就有把握，那3、5天没有很太多经验。刚刚讲说那个喉咙会卡的，会不会跟我们年纪大了以后，整个喉咙的通道吞咽啊变窄了，很容易吃东西也被呛到啊，咳嗽有关系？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它不是年老了不会通道不会变小，它是正常的。所以有时候会呛到，常常吃东西呛到是因为你那边的吞咽的肌肉不协调，吞咽肌肉不是因为太小太小你就经常就就气喘了啊。
肌肉变弱了，是吧？肌肉协调度变差，哦，是这样子那怎么变强？要唱歌吗？啊。怎么变强？肌肉怎么变强？其实你就是一般60岁以上，应该就是适当的去爬爬山空气新鲜的，然后吃东西也不能吃不营养的。我有的人说吃素很好，可是有的人就吃素都不好。我是蛋白质是蛮注重的，然后适量的蔬菜水果，就这样子。就这样子，身体保持状况很好，他这边就 OK 了，对不对？我看起来就67岁，不像，不像。不像。其实我有在吃抗老化的，抗老化，对，介绍一下，介绍一下。话要了，真的很需要，真的很需要。伤口卡，这跟咳嗽没有关系啊。对，感染大概是是中医吗？中药吗？中药，那个我以前都是常常熬夜了，然后就吃杞菊地黄散保护眼睛。什么？杞菊地黄散，然后我因为家族都是有中风的嘛，所以我就会吃预防中风的，然后加上这个杞菊地黄散。杞菊哪个杞？枸杞的杞，哦，枸杞。那菊花的菊，然后地黄这样子，地上的地，地上的地。黄色的黄，地球地方外，对，这个那个中药行是有卖吗？健保给付，健保给付，对，那是珍宝看就有了。对，我们要养生，一般来说就是你有什么遗传的疾病啊，或者说你经常有什么病，那个病要去把它治好，或者说一直把它控制好，再加上这个杞菊地黄散，那就是养生了。然后配合吃东西要吃无毒的。我自己有开一个有机农场，然后赔了好几百万。不说那个，就是说要吃无农药残留的，然后那个就是没有核辐射的，然后那个反正要吃健康一点的食物。很难哦。对啊，现在到处都有害的。这个以后的议题了，以后这个要好好知道。然后像那个吃中药啊，如果会不会有副作用？会哦。贴那个贴布是会过敏的。是。所以就有点不太敢看中医。可是我现在就是包括我的小孩异位性皮肤炎，跟我自己有那个冰霜的困扰，他会一直反复部位长，然后就会西医都看不好。冰霜这个问题就是说你吃的东西要很注意譬如说那个虾子螃蟹可能会，然后泡面会，就是说精致的一些食品有防腐剂的都要注意。那你肯定要吃比较健康的食材，原食材，然后一来就是冰霜容易长的话，一般来说就是体质就是比较热的，通常会便秘什么的。这个中药是有药可以治疗冰疮，然后这牵涉到个人的体质。那异位性皮肤炎也是个人的体质，然后就是你的那个吃东西要很注意，这个要也许他吃像那个泡面啊，什么乖乖啊，那个都有色素，有的人就是会过敏，所以就容易发作那个是自体免疫的问题。所以怎么来说，就是要整体的调整，不是说那个吃药就会好。现在很多那个食品都是很不健康的。但是有一说那个小孩子得了异位性皮肤炎的话，叫他多运动，那慢慢的体质长大成长以后就慢慢就消失了，可能吗？当然这个还是要看个人啦，因为有时候他运动汗流多反而更会发作，不一定。
就是说他如果能够吃健康，生活又规律，然后运动当然是包括规律在里面，规律里面有运动这一项，他就是说保持着很健康的生活状态，还有饮食状态，他会减少吃这好钱。那中间有需要药物的帮忙一下，就这样子。比如说异位性皮肤炎，看西医有时候他都会给类固醇，对，少回量啊，所以说这个时候就是中医可能是一个可以选择的方向，因为毕竟我们那个中医的话，以前经验很多嘛，大陆那边的中医的经验很多。那这个需要针灸吗？异位性皮肤炎针灸还是吃中药配方就好？那也要看的。你说小孩子他要针吗？要看的。我是帮他家的小孩子问，没有他说现在小孩都是小龙啊，小龙有些人他针灸经验很好，医师啊，那他可能他经验多了，他就用针的啊。我是没有用那个针过，所以应该我还是会用药去调。对，然后跟你说什么东西可以吃，什么东西不要吃。那你们家吃的东西，哦，那就是一些毒素啦。所以他可能保持的是便当，7便当。7的便当哦，7的便当还是原食厂哦，真的可以啊，可以啊，好像主要是啊零食比较不行，对了，应该都是色素吃原生的食物。好。麦克风，所以重男轻女。问题啊，是吃西药，就是会长期吃西药，是会有一些副作用，对不对？中药也会啊，吃中药也会有副作用，会啊，而且吃中药，我看有些报道，吃中药就会有一些中毒的现象，还有一些中毒啊这些伤肾伤肝的，那我们怎么办？哦，中药的话，你如果是科学中药，它都是有那个3种检测，一个是有机磷，就是农药，然后生菌素就是大肠杆菌，还有一个是重金属，这个都要检测才能够进场，所以科学中药是 OK 的。那你外面自己买的药材就不知道了。你外面买的药材的话，你就是整包要看它有没有检测合格。他如果有写检测合格才能买，不然的话就有可能。散装的我就不太确定它到底行不行。那科学中药买的比较健康一点。长期吃没关系吗？如果不一定。血压药哦，血压药它的副作用可能有一些会伤胃，吃久了所以会放胃药，中药的胃药。像我自己，我是配合西药的胃药，我有心知道，所以偷懒一下。因为中药的胃药有时候没有西药那么强，效果会比较弱一点。因为我自己吃了21年，心血管的，我没有在吃降血压的西药，也没有吃降血脂的。那可能有效的控制血压。对，你看我现在怎么样？小得大。脸红红的啊，脸红红。高血压？没有高血压。现在是 OK 了，现在没有了。这边比较热一点。不会的，因为我站着一直在动，你们都坐的。还有要问我？这个是你刚才讲的是说，你吃中药可以就是带一点气，是不只是血压高啊？等一下。
我想再跟那个医师再请教一下，就是我们那个血压高，我们一般都吃血压高的药嘛，哈，西药。但你刚才说你已经吃了20几年的中药，那吃了之后就是血压都能控制得住。对，那也是跟吃西药一样，是第一个是说是你到目前还是每天也要吃。对，我知道你想问的，就是那第二个问题是说，像比如说我们我们得到这种讯息之后，我们也不敢大胆尝试说，我现在就完成了几个演讲之后，我就把那个西药的部分把它停掉，来改吃中药。对，我想请教医师，像这样的情况，您的建议是什么？谢谢。那个医生，我再加强一下，就是说，像你是中西医都聊中西医药嘛，对不对？那你现在用的是中药跟西药，你应该知道中间它们的差别在哪？对，药的药性，对不对？好，是这样。好，那个就是说，你建议我们，如果说万一就是大哥讲的，对不对？他要用这种药来抑制高血压，那以你的经验，选择中医的药还是西医的药？好，因为都是药，都是科学， OK， 讲起来现在都是一种科学啊。哦，对啊，科学药用药。OK， 那个我稍微讲解一下，我们小时候是不是血管壁这么宽啊？血管比较宽，血管壁这么薄，对不对？然后呢，慢慢的它就变厚啊，你不用管什么原因啦，反正它就是变厚了，血管变窄了，然后血压就会变高。那西药治而有效啊，扩张血管。那药效过了以后呢，它又缩回来，对吧？它是治标的，然后中药是清掉这个，看到啊，清掉这个斑块。我有个病人，他在斗南的在大理的慈济医院，他追踪颈动脉超音波，他吃了本来是阻塞47%，那后来吃了8年以后，他阻塞剩下38%，就清掉了。本来会头晕，后来不头晕了，就是这样子，这样了解吗？所以西药是治标，如果说你现在还在吃，就不能一下子就停掉，你一下子就停掉，它可能就会一下就高起来了，高的蛮高的。那我有在吃降血脂。降血脂的话是这样子，就是说我的中药是有降血脂，还有降血脂的，所以现在怎么判断？就是我们经常会量血压，那你如果说能够吃中药就配西药，然后维持在180以下，维持半年，西药就可以开始减量。现在我都是这样做，然后那个中药是越吃越好，所以你们会觉得说是不是一定要一直吃？确实是要一直吃，因为你用了几十年的血管，不可能一下子就清掉，对吧？然后那个我们人有2种，一种是它的白血球可以把那个脂肪斑块它可以清掉，一种是清不掉。我们会高血压的是清不掉，所以它就越卡越严重，越卡越严重。所以有的人有运动啊，他会减缓，然后呢吃东西一控制啊，他也会减缓它的变化速度。那有的人是越吃越重，因为他饮食没控制，可能吃一颗，后来变成又再吃另外一种，吃2种降血压的药。